哟，我是124。最近呢，天气也热起来了，很多人都在问我怎么偷窥鹦鹉洗澡。湿身嘛，懂的都懂。如果你从小就让鹦鹉适应洗澡这样一个过程的话，鹦鹉长大之后呢，就不容易怕水，从而造成自己不愿意洗澡。那么，如何科学的给鹦鹉洗澡呢？之前呢，我有过强制给鹦鹉洗澡这样的经历，结果呢，造成鹦鹉怕水，相当的怕水，从而增加了我的工作量，而且每次洗完澡之后很久都不理我。所以呢，当时我痛定思痛，研究了各种各样的洗澡方式，从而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。今天呢，整理好来分享给你们，以供你们参考。虽然呢，我个人是不建议强制给鹦鹉洗澡的，但是刚刚从外面接回来的鸡，首先要做的就是跟你们家的老鹦鹉，也就是你们家的土著隔离饲养，目的是为了隔绝传染疾病的风险。我呢，基本会等它羽毛已经完全覆盖皮肤的时候，去主动的给它洗一次澡，这样呢，可以去除一些有可能携带的病原体。这样的大小，即便是湿身，也不会容易着凉。当然，如果你们家室温非常的低，还是不要洗了。洗澡首先会带走鹦鹉羽毛上的灰尘，还有油脂这样的东西，这样不会让鹦鹉在整理羽毛的时候吃到一些病原体。在天气非常热的时候，会增加鹦鹉想洗澡的欲望。如果你们家室温超过30度的话，那么洗澡也有降温的效果。在早期我拍的 vlog 当中，有一次带乔伊出去玩，刚好是大太阳，非常的热，刚好看见路边的农家有一个水龙头，我就想去洗把脸。此时呢，乔伊是在我的摩托车上的，离我的距离呢大概有5米远左右。正当我打开水龙头的时候，乔伊就自己飞奔过来，直接冲到我的手掌心里洗了一个大澡。我呢就在旁边静静的观赏。以下这些呢都是在断奶之后的操作。一般情况下，在冬季洗澡的话，建议1个月1到2次就 OK。冬季洗完澡一定要注意保暖。如果你家室温不是特别高的话，那么建议你用吹风机立刻的烘干它。夏季呢可以宽松一点，每周1次。如果天气非常好的话，那么也可以选择让它晒干或者晾干，这样都可以。像有些特别爱洗澡的品种，比如说像乔伊，那么你可以考虑1周洗2次，不能再多了，朋友。来吧。我个人的建议还是让鹦鹉自己学会洗澡比较好。虽然呢有可能它自己洗不干净，但是呢强制洗澡确实会对亲人关系有所影响。不害怕主人给洗澡的毕竟是少数，尤其是那些胆子比较小的品种，如果强制给他们洗的话，就很可能造成永久性的怕水。接下来我们来聊聊正菜。放置浅盘类的容器，用手轻轻拍打水面，让水面跳动。你也可以在它洗澡的时候给它建立一个口令，多给它几次这样的口令呢，它就会明白你的目的。大概的内心 OS 就是这样的：这是水，脱光了过来。如果此时鹦鹉有洗澡的意愿的话，它呢就会慢慢的靠近水源，先用嘴去试探，先洗下半身，然后呢它会蹲下，张开翅膀，将水挑起来，挑到上半身。有时呢它也会把头伸到水里去，然后甩起来，就像这样。这个时候呢，千万不要打扰它，一定让它自己嗨就好。你呢也不要离开，因为如果打扰它的话，或者呢有任何的异响，它呢就会因为警觉马上停止洗澡。这个呢就是洗澡失败。当它洗完澡之后呢，它也会自动的离开水源。这个呢是一种比较好操作的洗澡方法，也是鹦鹉比较容易接受的一种洗澡方式。用清水或者鹦鹉专用的沐浴液放到喷壶里，然后拿着喷壶向上喷洒，造成类似下雨的感觉。此时呢，鹦鹉的身体会慢慢被打湿。如果它张开翅膀抖动身体和尾巴，说明它非常的享受。如果你使用的是专用沐浴液的话，那么你还需要再次喷洒清水，将沐浴液洗干净。淋浴洗澡呢，就是利用淋浴器，可以将淋浴器倒放或者拿起来，千万不要直对鹦鹉的脸喷射。最好呢是让它自己靠近洗澡。由于淋浴器的声音比较大，所以这个方法可能有些鹦鹉是无法适应的。还有一种方式呢，也比较简单粗暴，将鹦鹉放在笼子里，那么用淋浴器从天而降冲笼子，造成一种下雨的错觉，然后呢让它自己去适应，顺便把笼子都洗了。这个方法简直不要一石二鸟。将你的手呢放在水管处接水，让鹦鹉意识到，这是水。如果此时鹦鹉有洗澡的意愿，它呢就会愿意靠近水源，甚至呢会在你掌心洗澡，这样呢也是 OK 的。有些胆大的小朋友呢，甚至可以直接对着水龙头洗澡，接管子什么的不存在。
购买外挂式澡盆放在笼子的外面，让它自己慢慢熟悉澡盆和澡盆里的水。这种方法经过我自己尝试呢，我觉得还是比较科学的一种方式。因为观察鹦鹉想洗澡的意愿这件事情是不太容易的。如果你发现你的鹦鹉有在澡盆里洗澡的话，那说明它有自主洗澡的这样一个意愿。奥丁就会经常在自己喝水的小食盒里洗头，差点给它准备点海飞丝。第一，水温最好是常温水，大致的范围在20到30度会比较合适。如果实在困难的话，可以考虑用热水，但是呢，不宜过热，因为鹦鹉其实是很怕热的。哎，你今天怎么这么乖啊？我有点不习惯啊，朋友。为我们的友谊干杯。第二，因为个体差异的原因，有些鹦鹉呢天生胆小怕水，不愿意洗澡。你呢可以尝试上面5种洗澡方法，或者更换你洗澡的容器，这样让它慢慢去适应。而且呢，容器的开口一定要大，水的深度建议在2到3公分就可以了。第三，这5种洗澡方法不是每一种方法都适合你家鹦鹉的，所以呢，你需要去尝试比较适应它的那一种。比如像乔伊，他就只在我的掌心洗澡。奥丁呢，不仅可以自己在洗脸池洗澡，外挂式澡盆洗澡，在我掌心洗澡，甚至呢，他连自己喝的水都不放过。有时候呢，他高兴了还会拉2泡。第四，洗澡呢会喝到部分的洗澡水，产生水便的状况。这都属于正常现象，不必过于担心。第五，有洁癖的小伙伴，如果你觉得你的鸡很臭的话，可以将专用的沐浴液稀释放到喷壶里，给它洗一次，这样可以有效降低鸡味。但是一定注意将沐浴液要清洗干净，不要有残留，并且呢不要过于的频繁，尽量呢让它自己用清水去洗澡，这样是比较合适的。第六，如果是人为给洗澡的话，一定要注意，鹦鹉是没有外耳的，所以呢，一定要防止水倒灌进鹦鹉的耳朵。第七，不管是什么季节，尽量挑选晴天洗澡。冬天的话，还是尽量用吹风机烘干它，至少烘个半干吧。初期呢，它可能会对吹风机有所害怕，所以呢，刚开始可以风量小一点，吹的时候也要注意把翅膀下面和肚子下的羽毛一并吹干。夏天呢，如果你们家室内温度超过20度的话，那么可以考虑晒干或者晾干都可以。以上呢就是洗澡所需要注意的所有内容。个人建议呢，寻找自己鹦鹉适应的方式去给它洗澡，千万不要强求。俗话说得好，强如灰飞烟灭。OK 了，之前私信我的朋友，我已爆肝填坑完毕。下次见。